关，关我什么事？投资大小事，关我什么事？理财新趋势，这是雅股的黑色星期三吗？这是新一波的全球股灾又来了吗？我们可以看到指数在今天大跌了999点，收在21092点，而且成交量出量啊来到4850亿，在今天是史上第三大跌点，而且跌破了半年线。那么刚我什么说这会是不是雅股的黑色星期三呢？我们可以看到昨天晚上的美股通通跌，而且不止全盘皆末，费半还跌了 7.75%， 造成了亚洲股市除了台股之外的日经跌了 3.78%， 跌了1463点，南安股市也跌了将近 3%， 那么台股在今天跌了999点，还会再跌吗？我们赶快介绍来到节目现场的来宾，特别邀请到台股大师杜金龙。各位观众大家好。前基金操盘人温建勋，阿官好，大家好。资深分析师丁兆宇，阿官大家好。邀请到万宝投总监蔡明章，大家好。金融培训协会理事长林昌兴，阿官好，大家好。好，刚来问一下蔡总，为什么啊？为什么跌得迷迷毛毛啊？九月的魔咒应验了。真的吗？好，我们来看到美股的恐慌指数，你看昨天市场有多担心，飙高了33%，创下一个月新高。那么台股的恐慌指数更恐慌了，飙高41%。创8月5号股灾以来涨最多，那么 F4 通通下跌了，包括台积电跌破900，联发科创8月8号以来的新低，鸿海跌破了平盘整理区，广达创8月8号以来的新低。因为昨天哦是美股啊九月份的第一个交易天，全面的大跌，大家想说哇九月魔咒应验了，九月魔咒又来了，将近啊一世纪。九月份是美国股市表现最差的，这是 S&P500 啊，这里列举了1945年以来这80年，各位来看一下，互报酬0.56%，每个月九月最差，然后呢，其他的72个国家也是如此哦，也是九月最糟。对对，我们看一下哈，因为这个是中位数，我们拿中位数来看的话，你看九月也是互报酬的一个月，那。这个黑天鹅最喜欢在九月出没，好，历史上的著名的黑天鹅是候鸟，大概就是九月都会来。对对对，1931年那时候美国经济大恐慌所以大萧条的时候九月崩盘。2001的话，9/11嘛，恐怖攻击是那2008年的雷曼破产，后来的金融海啸也在九月。那台湾也是一样台湾是要看那个啦，中秋节有可能在九月，也有可能在十月。假如是中秋节落在九月的台股，也是多事之秋。我举两个例子：1988年，民国77年，924，当时财政部长郭婉容开征正所税，你知道台股连跌几天的跌停板吗？知道，19天，所有挂牌的上市公司，十高刚拢安一开盘就跌停，安十高刚，19根跌停板。对，九月份，还有1999年。啊，去打东山，921大地震，那台股还被迫休市崩盘，所以九月份呢九月魔咒，对，一大堆，好、哦，我们接下来看一下这个怎么样？昨天大家想说，昨天到底发生什么事啊？对啊，你的背月啊 ，ISM 制造业的 PMI 47.5，那不是我们不是说礼拜五的非农就业数字比较关键吗？非农就业数字还没有出炉之前 ，ISM 就让盘崩盘了。对啊，它是连续5个月都在荣枯线50以下了啊，你有预期的哈，但是它跟上一次的那个非农就业报告的股灾。逻辑跟原因一样，担心美国经济衰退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好，它透露3个重大的讯号。第一个，因为这个里面啊，细部的只有我们的节目独家来分析哦。第一个，它的就业的指数会比7月份回软，所以这个礼拜五的非农就业报告，那个新增就业人数应该会超过预期的，预期16万人会增加。那假如是这样的话，那这个短线的低点就明天顶多在后天，然后礼拜五数字出来以后，下礼拜可能或者提前礼拜五反弹，所以礼拜五有机会往上走。然后再过来制造商支付的价格指数重新的上涨，为什么呢？运价上涨，那些不是海运那些运价上涨，所以制造商付更比较高的成本，是它也被解读通膨的 CPI 的降温那个低点已经结束了。未来通膨不会再更低，好，这是重要。
我觉得跌在这个部分呐、啊，观众仔细看、哦，我们独家的这个分析哦，新订单跟库存的比例小一，来，我们来看一下哈、哦，新订单是 44.6 哦，去年啊六月以来最糟糕，接着订单越来越少，顶起不好了、哦、但库存那库存在增加到 50.3， 较上个月大增了 5.8 点，突然跳起来，好，新订单你放在了分子。库存啊，放在了分母，除起来是0.8867。我告诉你哈、哦，我库存是一，新的订单0.88，景气好不好？不好了，不好了。就是新接的订单比库存来的少。对，而且它是连三个月的比例，从啊六月啊这个七月都是超过一的时候开始衰退。所以昨天你说啊，这个 ISM 制造指数啊，就窄龙塞，龙都就反正五十以下。那为什么杀那么重？大家看这个哦、啊，跟上一次的那个辉荣就业报告新增就业人数太少，逻辑一样，大家就担心。所以很多不能理解为什么一个 ISM 制造业指数会让盘出现这样的崩盘走势，最主要还是担心它背后的经济衰退嘛。嗯、对、哦，那我们回到了盘面、哦欸、其实、哦、大家认为说八月五号那次是辉荣就业报告吧，一天跌掉1800点嘛，哦，收最低。跟这一次的话，应该就是要打第二只脚，好、哦，那有几个相似的地方。第一个，你来注意一下，都是跳空缺口，是不是今天有一个缺口？都蛮恐慌的。对，好、哦，然后再过来都跌破了这个半年线啊、哦。那当时的这个第一只脚的话是没有下影线，今天有下影线，但不明显。100多点而已、啊、都出量对不对？哦，都出量。对，哦、上次爆出6679亿，今天爆出4851亿。最近常常都只有3000亿，甚至2000多亿而已。对啊，突然爆量了，你看今天的量全部出来。好，关键在哪个地方？哦、假如说刚才那个 ISM 的预测说礼拜五、哦啊、放心，就业会增加，经济还好。那接下来的考验就融资。你看上次哈、哦、融资，你看连续两天哦，跌1800点的那一天就啊减掉183亿的，第二天融资再减100多亿，冷刚至少两天100亿的融资杀下来。那今天我不晓得融资有没有减啦、啊，因为今天跌停板的家数好像不多啊，只有5家哎。上次那一个跌1800点的时候是上市公司600家跌停板，包括台积电813跌停都是在那一天。哦嗯、那今天没有跌停那么多，所以可能融资没有还没有杀，所以关键是这两天融资要大杀，可能就出现第二只脚。好，所以我们来投一下票，这两天有可能出现短底吗？真的有可能如蔡总的预期，礼拜五开始利空出尽，开始出现反弹吗？各位怎么看？请举牌。如果认为会持续往下跌，不会只跌两天的，请你给我擦，请举牌。认为这是一波比较大的跌势的，给我擦。好，来，所以有四票都说啊、嗯，短线就再跌个一两天就差不多，只有大师给擦，所以我听听大师的看法。大师为什么这么悲观呢？为什么认为会有一个比较大波段的跌势呢？我今天个人是去抢短啦，哈。你去抢短去给我举叉？没有没有，我讲我的理由啦。啊，就说因为整个大盘，我是认为，它。涨到这边是第一大波嘛，是，那这个是第二大波回0.382嘛，强势回档，那反弹到0.618，刚好在8月20号，是就是100天的正机嘛、嗯，所以来讲，我们这一波正式定义为这边小 A 小 B， 目前小 C 嘛，那小 C 会跌多少？一般来讲，以前小 A 是4000多点，所以小 C 的话会有测量等幅垂直距离。哦，只是我个人会跌4000多点啊。按照技术分析是这样。那今天跌999也不过才四分之一、啊欸。才中间的位置、哦、那我等一下再讲我的理由。好、哦，就是说你今天跌下来以后，哦、下一个支撑就是19662嘛。好、哦，那我们4月19号不是19291嘛？所以这一条线就是以后我们非常坚强的支撑。好、哦，那你今天破季线没有过，半年线本来就没有支撑嘛，所以今天这个长 A 线就这个短坡西坡的、啊欸、开始要起跌，好，那它有两个支撑，一个就是连线的位置、嗯、因为我们1966那时候
第一次碰到台湾的连线。一般来讲，第一次碰到连线会强劲反弹，而且它真的反弹了2800多点。是哦，那今天回了0.5的话，它会来测试这个连线。第二次测试连线的时候，就刚才大家讲的，也会反弹哈。那如果你反弹上去，如果说量缩，又缩到现在下跌有量，上涨没有量，因为我们在这边的量都是6300多亿嘛哈。那今天是4800多亿，所以弹上来以后，你会发现量又到3000亿以下，它会来第三次测试连线。那如果第三次测试连线的话，又量缩。那跌破连线完以后，就会有比较大的修正。也就是大师认为呢，如果这两天有机会反弹，这个反弹也是回光返照了。利益组是安内吗？如果没有量的话，对，没有错。所以我今天会如果没有量的话，就是回光返照。那你为什么抢短呢？就抢了一点点的那两天的那个反弹了。反弹很大，因为今天跌1000点嘛。好，如果说反弹很大哦，没有。反弹那个好股票会很大，而且那个很多股票可能只是弹一下又再破。但是你刚刚有预测，有可能会跌破20000点整数关卡，对不对？因为你刚谈到19661嘛。对，没错，因为我们比较坚强师生阿关，你看一下这个嘛，19291到19662嘛，有没有？是这一条线就是，我们大概目前政府护盘的一个东西哈。那个赖总统就职的时候，5月10号也是21000多点破了21000哈，大概就会有一个反弹。可是这一次跟比较不一样，因为我们刚才讲那个蔡总有讲哈，9月份魔咒。台湾62年来，我们本来也就是9月份最差，我们有时候10月份，那美国128年9月份本来就不好，所以来讲9月份本来就是台股，这一波我们把它当做第二波回档的一个位置哈。那刚才阿关，你看我看的量就是这样了，就说我们1861，刚刚是日 K， 这个是周 K 吗？这个周 K 线18619的时候，它那时候5600亿嘛，缩到50%自息量嘛。那我们这一次也是这样啊，24000的话也缩到5700，周期量5700嘛，50%也是2500亿。所以我们其实在那个那边盘了3个礼拜，本来要那边打量以量带以盘带跌，想不到今天这个跳空缺口就是拉开了，我要往下去打西坡。那我还是想问，那你抢什么股票啊？我今天买3只股票，都买开盘价，台积电。来，233台积电，我们敲一下哈，我们看大师哈，艺高人胆大。对，买台积电。他明明担心，而且预测会跌破20000点，还进场去抢短。你看，买594，买台积电，买多少？594盘中到593，不是台积电买多少？894，买894，盘中有到893，啊，后来收盘是889，哈，短线套牢，好，有没有？短线套牢，好，来抢了台积，还是说三档嘛？还有一档，还有那23117的鸿海，买开盘价，哎，赚钱，买多少？买一开盘价172，收盘182嘛，好，所以明天大家可以去买鸿海。好，因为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在系统性风险的话，敢开低走高的股票，一定是强势股，所以你要买，一定要买最强股票。鸿海明天应该你去买也会赚菜钱。第三档，再来就买2881的富邦金，好，本来开盘价90.5，有没有？它盘中很强啊，它一直拉上来，尾盘砍到90.5，所以这一支刚好是不赚不赔，所以买三支股票比较弱势是台积电哈。那台积电一料自己谈，自己无谈无料，嘿，对不对？给无用的，干咩？啊，干咩给无用的？不会啦，因为我贡献国家的正交税。可是哈，我们现在那个系统性风险的话，大家觉得买股票一定要控制你的部位，所以我今天买股票是我有控制，我不会，因为我在那时候高档量说，我认为这个大盘会跌下来，所以我持股降到大概。那你会报几天？你会报几天？没有看那个盘势。好，我们来问一下昌兴，来，是昌兴，你刚刚是举圈嘛，哈，对，所以你认为随时有反弹止跌的迹象喽？我觉得会反弹哦，其实我认为呢，大家要看一些筹码的变化了，但是我还是要跟大家讲哦，虽然会反弹，可是涨的股票不一定和你想的应该不一样，结构已经改变了哦，对，所以我认为啊，你从美股看了就知道，昨天是不是费半大跌？早上其实昨天半夜我就来看了，我吓到，什么5%、6%、7%一直跌啊，对不对？跌到怎样？7.75%。可是你看右边，哎呦，好像没什么事呢。你觉得我们最近晚上都睡不好？痛苦没喝啊？有一天半夜要看柯文哲会不会被压，对不对？那个等到早上，对不对？对啊。然后有一天要看美股为什么跌那么深呢？昨天费半跌了超过7%。对，这个真的是7%，而且是一路跌哦。基本整个暗时都没关系。所以都变成怎么样？哦，现在白天要做，晚上也要做。那不过呢，我跟大家讲哦，其实
我认为这边不需要恐慌，但是你要去了解结构的改变。你说哪费半跌7%啊？照理说，道琼应该怎么样？应该要大跌啊！就道琼跌1.5%，它今年是涨8.6%，那费半今年还涨14%哦。我跟大家讲哦，如果你去看哦，台湾报敲哦 ，Nvidia 昨天是大跌的元凶，所以表示半导体这一卦哦。当然像我讲嘛，经济数据一出来，一反映的是半导体这一卦吓到。所以半导体这一卦的，我认为要特别留意哦，包含我们说费半指数，还有昨天美国的费这种所谓半导体的 ETF 都是跌幅最深。反过头来，如果代表传统消费的，比如说哈 3M 啊，给我一个 3M 三个 M 哈，这就是这上面挂钩的贴纸嘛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我可以不要买显示卡，我挂钩贴纸，我民生用品还是要做啊。还有 MCD 麦当劳，有没有？所以我的意思是说，其实现在的结构消费结构开始在转变，就是压力在电子。对，压力就在电子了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来看下一章，就是说我要告诉大家一个重点，资金的流动很重要。为什么？因为现在的盘面上，第一个大家怕经济衰退，第二个急到电低得照，大家到底在害怕什么？这边是台币快速的升值，然后这边转贬。事实上，这里的贬值就反映了，美元现在没那么弱哦，基本上开始外资开始在汇出哦，所以第一个台币不能再贬。第二个很重要的重点是，美国的十年期公债殖利率在这里呢已经怎么样到达一个临界点？为什么要讲临界点哦？这里是4.8%，加息3.8%，也就是今年的下半年美债的殖利率已经跌了4码了。啊，人说啊，今年这个鲍尔要降息嘛，啊，降息现在看起来是要 FED 要降4码，是，所以它跌幅已经满足了，所以接下来重点就是说，如果严重衰退，这个灌下去，那表示怎么样？降幅今年的 FED 呢，它不一定会降4码，它可能降5码、降6码，这个对股市就比较不利。可是如果照剧本走，1、2，啊，我举先生 ，the main gap 就是软着陆，所以各位可以看到，目前看起来呢，是谁比较强？传统的传产比较强，债券殖利率还在下跌的过程中，债公债比较强，反而科技股就是这一波比较弱的重心。不过呢，我想我们这几天也提醒到，就是说在这个过程中，一定要看筹码的转变嘛。是，阿龙今晚来来看，我给大家几个止跌的三个很重要的指标，来要注意哈。对，什么时候会止跌呢？我们看三个指标，第一个看融资。对，我想其实在这边大家也看嘛，这里就是一个。大跌之后爆量缩脚，这个是什么？八月初，对不对？8月5号的时候，那各位可以看到这有没有融资大幅减肥？阿加兰长过来讲了嘛？盘久，我讲盘久可能必跌，没想到一句话关出来，跌下去成头了，对，成头了嘛？那这个地方其实刚才看了融资加很多，你融资要杀出来就有机会。那要像这样一杀杀上百亿才可以吗？应该是说把这一个幅度大概说50亿到100亿之间杀出来，今天杀不到100亿了，因为今天的盘基本上没有跌那么重，所以我认为。见底不用杀到百亿，不用杀到百亿，可能就比因为这边都是增的嘛，只要有50亿、50亿杀到连续2、3天累积到百亿，那我认为就有机会反弹的一个部分。第二指标看融资，第二指标看外资的空单。对，那外资的空单呢？其实各位可以看到，我昨天就提到了，这是0050嘛，上次他放空的重心是00什么00878啊，00929啊，这一次放空重心是什么？是0050，0050借券昨天还增加，现货还卖超，所以。在这个0050不再破底，外资不再加空的时候，就有一个回光返照的机会，或不要说回光返照，就有反弹的机会了。不过我提醒的我在跟他讲回光返照，感觉好像就是他一反弹就赶快跑。没有，我觉得应该是说大趋势应该说还是一样在做震荡了。不过今天呢，刚才看到的消息就是今天的台指期的空单，外资是回补的，空单有回补，对。第二点，对，已经有符合了，对，有比较符合了，所以第一个还不知道，看今天晚上融资减幅。来，第三个，第三个是波动率，我刚才也提到了嘛，这是台湾的波动率，对，它跳起来之后，我跟大家讲，波动率是要看连续性。我们最怕的是这样，波动率高，跳过来之后继续往上冲，所以这里的波动率要赶快下来。如果波动率把缺口抹平了，那表示就有机会。所以接下来的两天呢，如果开始反弹，波动率下降。就能够比较什么样，能够把这个盘呢打出一个底来，所以我再次强调，这里你在做所谓的一个布局呢，还是以稳健为主。你看股票，我觉得打安全牌要打安全牌了，打安全牌哦。第一个我昨天讲的哈，这个00713，我跟大家报告了，今天它跌1.9%，其他的 ETF 只要是高股息的都跌3%以上，所以不要紧张，这些股票有用，它有这个所谓的保本的，还有就是说比较防御性的作用。
再来，今天爆量的大家可以留意哦，00632啊，这是什么 T50 反一，所以表示说怎么样？哎，今天有量了，但40几万张哦，都去压什么？压后续的空单，所以这个是大家可以关注的部分。只要这个缺口回补，那基本上就安全；缺口不回补，继续往上冲，就要相对的比较危险。黄金昨天没有涨，那大家也可以如果避险的话买黄金。那下面我们提的就是美债、长债，还有金融债，甚至于说所谓的头等债。我再次强调，如果你现在要买债券 ETF 跟股票型的高股息 ETF 两个，我觉得你比重可能1:1配比了，不要全部都压股高股息了。一些高债息的，它相对来说有月配大概5-6%的债息，那如果 FED 降息的话，他们也有资本利得的空间。好，所以我们刚刚特别谈到了大盘啊。那么现场有四票圈，代表大家都认为在短线上极有可能会出现反弹。那么虽然大师给了差，但大师也说他在抢短，他也认为随时有机会出现反弹，只是这个反弹可能空间不大，有可能再往下跌啊。这样情况之下，我想问的是，出现反弹有两种策略嘛？对，一种策略是反弹，我等着股票放在手上，对，反弹等着卖嘛。另一种策略是，我知道它会反弹，所以我这个时候要来抢短。所以到底？这两天如果机会酝酿反弹，我应该站在买方还是站在卖方？认为要站在买方的给圈，认为站在卖方的给叉，请举牌。好，来，我们看到，所以大师也是抢短嘛，哈，抢短，抢短，抢短，放中间呐、啊。赵宇为什么放中间？要买什么？哦，关键是个股嘛。要卖什么？关键就是个股。好，那我们就来谈谈个股哈。来，所以为什么放中间呢？因为是要买什么、要卖什么的问题嘛，哈。因为我们台北股市股票太多了，我先跟大家分析一下，我今天这两个都代表的一个观念就是，我虽然手中有的，不是我要去买的。就假设投资人有这一类型的股票，你现在有了，你今天都还没有卖嘛？对。那什么股票要卖掉？反弹要见好就收。就像未来两天可能有反弹，有些股票你要卖。好，这些是反弹要跑的，是不是？对，我们举例。这些是反弹要跑的。我们看，其实有一些融资使用率高的，它的反弹就相对比较弱势，因为融资压在上面嘛。我们举例啊，这个高利、啊，好，那因为它融资使用率算是蛮高的，而且半年报是衰退的情况之下，那这一次的反弹基本上是属于弱势的。那这类型的股票，其实它股价已经反映到说上面筹码有些压力，那反弹要走见好就收。那你今天如果没有砍，那没有办法嘛。那未来两天如果反弹的话，这个地方要出对，好，一旦反弹就赶快来。那第二类型是像星星这一种的，一样是弱势反弹，台股都弹了2700多点上来，结果它还是弱势反弹，而且法人在松动嘛，它筹码在松动，所以还有可能法人会再做出脱啊。这第二类型的股票，那第三类型的股票就是什么？散户还是不死心。就是过去很多人就是你融资使用率你一直偏高不下嘛，你上面你也不卖，下来你也跟高利一样嘛，对对对，融资太多了，也是弱势反弹的。那最后一个就是看形态上面的这个三尊头已经成型了，那当然还有一些，比如说它可能那个本益比太高了，所以这类型的股票了，如果手中有的有反弹要跑，反弹要跑啊，对对对。那哪些是反弹不用跑，或者甚至于可以去抢短多的呢？这个比较偏向有点投机，我先承认有点投机，因为我们观察到说有一些大户筹码比较高的，他一定会自救。那你不要去砍到这个低档。那我顺便加一点，就是其实今天在早上10点钟的时候，我跟三弟在连线的时候呢，那时候大盘其实它的跌幅有稍微收敛一点点。那个时候台股当中没有跌停板的加速，10点钟的时候没有一家跌停板。可是为什么后来跌幅跌点加大？是因为大家看拉不起来。好，那我们回过头来，刚刚大师也有讲到，股票是买什么？今天是红 K 的，它不一定是跌，它不一定是涨，可是它是开低走高，对，那所以要抢这些的哈。好，这里面来讲，这几张股票，像和春，它的千张大户持股来讲是上去的。那我认为，大户在这里，你只要反弹，它一定会去自救，你不用去跟着它砍。你今天如果开盘砍的低的话，你就砍在低点嘛，对不对？那再来像大盈微的股票，这也是一样。你看这大户的持股，今天也是红 K 也是上去，也是红 K。好，那再来就像上权、矽光子这个部分来讲，上权算相对强，也是一样开低，留一个长长的一个红 K。那再来亚光，亚光这个是这个形态上面也很好，而且它的业绩也不错，它的营收也不错。所以呢，手中持股如果是这一类型的话呢，我觉得，空手可以去抢，而且不要卖在这个没有尊严的地方啊，不要卖在阿呆股了哈。好，我们回来谈盘面啊。昨天跌的最深的就是 NVIDIA， 我要问为什么哈？首先，在今天传出坏消息，但是是盘后哦，盘后才传出什么坏消息呢？就是辉达收到了美国司法部的传票，换句也就是说，
辉达的反垄断案在美股昨天晚上还没有发酵哦，所以今天晚上有没有可能发酵，这是我们所担心的。那么同时呢，其他的坏消息包括什么呢？包括来退休基金要卖了哈，然后黄仁勋还在卖了哈，包括很多大户还在卖了哈，华尔街现在开始有越来越多的投银对 NVIDIA 站在卖方，这应该是造成昨天盘面 NVIDIA 弱势的关键因素。美股重挫的元凶就是辉达，辉达收盘跌掉了 9.53%， 那收在108美元，跌破了100天的均线。它一天的市值蒸发2790亿美金，台币就是8.9兆啊，什么概念啊？我们台湾中央政府连续三年的总预算，一天就把这个市值给跌掉了，跌掉了。它跌掉的市值呢，就是竞争对手 AMD 加英特尔。哦，那各位看一下哈，它的走势啊，它呈现一个很不好的现象，嗯，一高比一高低，最高是140，接下来哈，哦，第二个高点136，最近一个高点130美元，哦，越来越这个往下。好，我们来看哈，这个山峰呢，嗯，一高比一高低，来这里140.76，后来就下降，对不对？到现在又下降哈，那昨天这根长黑 K 棒呢，大跌了9.53%，9.53% 是什么概念呢？也就是 AMD 加 Intel 的市值总和，台湾的三年总预算哈，不得了哈。那么为什么会出现这么大的崩盘式的跌幅？我们再回来看新闻，我们刚才谈到华尔街已经开始纷纷转空了，除了黄仁勋自己在卖股票之外，你看大摩说了，半导体的周期要见顶。对，我们讲哈，跌什么原因啊？第一个是景气。我们先讲这个小摩啦，就摩根大通，他说，欸，他最主要的客户就 CSP 啊，云端的，云端的这些占辉达的总营收是40%，他假如发现他的投报已经在减少的时候，对辉达产品的资本支出就会减少，对不对？就开始会转向。然后呢，小摩讲一个道理，他说哈，请大家清楚一点哦，半导体产业的景气不是很高。就是负成长，从来没有温和成长，所以它很极端，对不对？哦，那过去你看到是五暴冲啊，我跟你讲，接下来小摩警告你，欸，搞不好变成负成长。好，再过来我们看一下哈，这个大摩的说法，欸，我蛮认同这个大摩哈，请大家仔细的听啊，他说半导体的供需就是一个 cycle， 大概2年啊。那本轮呢，啊，半导体周期的低点是在2022年的第四季哦。观众有记忆吗？2022年11月台股跌到多少？12629，跌到12000点，我们是从那边涨起来的，完全吻合。然后他说两年的话，你看2022第四季到加个2年啊，不就现在2024的第四季哦，接近那个景气的峰顶，树再高不会长到顶端呐，啊，啊，景气都是加。哦，然后呢，他想说下一个那就2年后，2024，假如第四季见到那个峰顶的话，那谷底在哪里？就等于2026嘛。所以啊，你的关键在 AI 的需求会不会在2025、2026提前的？要提前啊，释出才可以拯救整个 AI 嘛。哇，我觉得大摩已经把这个 cycle 啊讲得很清楚。好，所以他讲了几个重点，第一个是周期见顶了。那见顶之后就要来看谷底嘛，那谷底可能会是在2025到2026，除非它提前释放，否则就是有可能到那个时候才机会见底反弹。对，所以啊，这个大摩的这个两年的这个循环哈，完美的解读为什么辉达的财报这么好，股票跌，因为你的景气来到周期来到见顶，对，来到这个峰顶，好，再过来筹码。这样黄仁勋蛮厉害的呀！哎，黄仁勋一直卖，一直卖，一直卖，卖到高点。哎，一定跟这些暑假，比我们更清楚啊，对不对？黄仁勋有没有很奇怪？从夏天6月以来，哈，一直卖，几乎天天卖，卖，卖。8月30号还卖了1.2万股，带1400亿美金啊！他已经今年卖几次？40次，1年365天，已经卖至到目前40次，平均啊。八九天又卖一次，而且你知道他财务长也在卖，欸，对呀，啊，高阶主管都在卖，欸，你看柯雷斯嘛 ，CFO 嘛，柯雷斯啊，更近六月中旬以后啊，就卖哦，现在已经卖了台币12亿，那黄仁勋啊，已经卖了台币185亿。我告诉你，美国的那个媒体的分析
他用人性的分析的。他说黄仁勋哈，虽然他现在的财富是全球第十一名的，但是比那一些什么那个啊，亚马逊的贝佐斯啊，脸书的佐克伯，人家那个有钱很久嘞。黄仁勋是苦蹲了三十年，这一两年才有钱嘞。所以有钱用白话文说呢，就是他们认为他是暴发户。有对，那我当然要利用这个高点的时候，要把它提款嘛。然后美国最大的退休金呢 ，Capitalist 啊，已经呢、这个第二季逢高的一个减码，也卖了、这个已经都卖，所以啊，他的筹码就越来越乱。他们卖完了没有？我们不知道。但是在昨天晚上的美股已经反映了 Nvidia 筹码面确实出现了松动，但有一个利空消息在昨天晚上没反应，我想问今天晚上有没有可能反应呢？就是现在收到传票了，我们知道 Nvidia 在欧洲已经被告反垄断了，现在美国也收到传票了，这个反垄断官司其实影响很大、对啊，所以不要不信邪，从美超委你看那个突然就衰势连连，现在轮到辉达那个风向也改变，盘后传一个消息，接到美国司法部反垄断的一个调查的传票啊，这张传票就给了从旧金山办公室、就花到了这个辉达的手上、那他就说，表示美国在 AI 的领域反垄断的调查正式的启动哦，那启动的话哈、他怎么调查？他调查第一个来找这个辉达的竞争对手 AMD 来当证人哈、有没有啊？这个辉达的客户啊，想跟 AMD 啊来采购晶片的时候呢？结果辉达给予刁难呐、给予他的产品的报价，把它惩罚的提高。问 AMD，那你不就是找 Nvidia 的敌人来问吗？对。那 AMD 会说什么好话？对，这个不可能嘛、AMD 一直想要跟你讲戏啊，干不是？对，好，然后还要问一下哈，他的一些客户说，有没有啊？这个哈，辉达卖给你的产品哦，还额外的加售，就一整套卖给你哦。你买这个 GPU， 还要那个伺服器那个电缆，你也顺便要买。这个那这样 Hermes 也应该被告女孩子买 Hermes 包都爱尬回呗啊，还没有被盯上，还没有被盯上，对，应该要盯一下 Hermes 啊。所以我们可以看一下哈，现在欧美有这个动作，我们也讲过，华国不是企业书啊，是反垄断也来调查了这个辉达嘛，这个图就欧洲先调查，现在美国也在调查。那他们立下一个规矩，假如你真的有违反反垄断的话，会怎样？罚款，天价罚款，你全球。不是在那个国家哦，是全世界哦，全世界营收10%哦。假如以2023年的话呢，辉达10%的营收要被罚款的话，罚55亿美金，台币1800亿。开玩笑，我来罚个1800亿的话，你那 EPS 不知道掉到哪里。所以现在那完了，万一这个欧洲罚一次，美国又再罚一次呢？对，好、谷歌也是一样啊，谷歌也是被美国自己的这个盯上了，不仅天价的罚款。谷歌还面临要被分拆，把公司给拆掉。所以我们提醒观众朋友，收到传票这件事是盘后才收到，所以我们要来看一下盘后的反应。目前我们所知道，盘后已经下跌了2.4%，有没有可能越跌越深呢？所以我们回到昨天伤的最重的重灾区，请蔡总帮我们来做解读个股。好，我们刚才讲到了以后哈，其实我觉得啦 ，AI 的这个股票已经涨两年，在基础设施的应该差不多啊，我觉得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好公司238的广达，你看一下它的 K 线，我给各位讲一个道理，我们抓这个年线，你看第一只脚大盘第一只脚的时候灌破年线立刻大反弹，今天第二次又来到年线，两次假如把年线给测试的股票，尽管它当前的 EPS 很乐观，它可能在暗示未来的一年那个两年 EPS 要下滑，好，你再看谁什么股票？我们再回到宫格来看，来六宫格，旗宏好不好？非常好。但是旗宏3017的旗宏今天快打到跌停了、你看也一样，两度啊，攻这个测试年线，观众你手上的这种股票可能要小心。所以你看一下手上股票的形态是不是长这样？这个好，这个很重要。我们看到都很好 ，EPS 都很高啊，偏偏股价这样，涨这样，股价在反映明年啊。你看股价好像做了一个头，对不对？而且有一个蛮大的跳空缺口。对，好，那再过来我们看一下哈，然后又往下来测年线。对，立彩就反映美超伟，这个就不讲哈。再过来我讲过，刚才那个大摩的理论啊，两年的cycle接近的高点，见顶，难怪。3661的四星 KY 爆出来 EPS 这么高，股票一直在跌、
为什么？它 IP 是不是整个半导体最上面？所以你可以看它这个年线还这里耶，它连年线都没过耶，它都在年线之下耶。对，但是你看到 EPS 都很好，都很好，然后法说会都讲很好很好，对不对？是。那股票偏偏这样，你有没有想一个道理？那就是景气。对，景气。好，所以 M31 这个还千金，哇，这个今天都跌了很多哦。那更不用讲哦，那个大黄人心的那个轿子那些股票，没有 EPS 那更要小心了。好。我们现在真的非常担心啊，因为在刚刚稍早三大法人的数字出来了，我们来看一下外资，外资在今天是卖了1000亿。在刚刚稍早三大法人的数字出来了，我们来看一下外资，外资在今天是卖了1000亿，卖超千亿。问一下蔡总，这是史上最大的卖超数字吗？非常有可能哦，接近。好，1000亿，来温建勋，因为要讲外资哈，对，你怎么看这个1000亿的卖超数字？其实我觉得肯定有从台积电提款了，对不对？一定是提很多的了，嗯，因为刚刚如果蔡总讲到辉达，如果是这么的糟糕的时候，台积电肯定不会好，因为辉达跟台积两个是数位孪生在股价上面啊，孪生兄弟，股价上的孪生兄弟。因为之前的辉达一路往上冲，帮台积电打开了这个天花板。我们从看这张外资的股价图，我们来看哈，目前在最上面的那个绿色呢，是指 AI 的这个品牌厂商的本益比。那中间这个黄色呢，是指它的设备厂商的本益比。那最下面绿色的，好，蓝色那应该是指台积电就主要经营的本益比。三个是互相的往上嘛，互相纠结往上嘛。所以这是好的时候，是你好我好大家好，大家一起往上。可是现在辉达遇到了麻烦。遇到了什么？遇到刚才讲的这个反垄断门，景气有反垄断，这家景气有可能周期见底，所以有可能这件事情就变台积电会被辉达代赛，这两个一定是绑在一起的。你好的时候，你帮我打开了天花板；你不好的时候，你帮我压低了这个地板的这个高度。所以各位观众，我跟大家讲一下，如果你要去讨论台积电的股价，基本面没什么问题。那如果是股价面的话，这种。非基本面因素这种诉讼因素的话，就变得很难很难，不容易去讨论。是，我讲句比较玩笑话，这个辉达的反垄断，大概只有三个人跟你讲话，你可以听啊。一个是川普跟你讲会怎么发展，一个是贺锦丽啦，一个是裴洛西啦，其他人跟你讲会怎么发展，我觉得都说不准啊。好，所以说不准。那现在台积，它不见得是一个产业问题，它可能是一个政治问题。它就是一个政治问题，它是一个非基本面的问题。那你看到辉达已经先陷入了什么？因为我太厉害也不行，那我太厉害呢，市占率太高就变成垄断市场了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台积在七月份，但我的厉害是来自于我自己的专利啊。对啊。那你说我垄断有道理吗？那现在我市占率高，把我的竞争敌手远远抛在后面，你就要来惩罚我？啊，那就是我不能上高了，对啦。啊，辉达已经先被抓起来，发那个司法函过去了。他这样子，他第一次司法部先是发这个问卷调查给你，除了给你辉达之外，还给你其他的供应商。因为他并不是透过商业的恶性竞争，哎，人家是他的 GPU 的专利，包括他的技术层次很高，高到大家只想买他的，不想买别人，所以他在市场的市占率高达90几%。他不会说啊，我今天杀低价，或者我用恶劣的竞争手段去销售，硬吸呢？那如果是因为他的产品的竞争力造成他的市占率这么高？你要惩罚人家啊？那意思人不能太高了，对了啦。其实有一些灰色的空间啊，我跟你讲哈，它的产品好不好？好，但是它很多东西绑斗在一起卖。我的显卡之外，我还绑斗我的线，我还绑斗我的 ASIC 绑在一起卖，这样子就是有反垄断之嫌疑。苹果不是也这样？啊，丢嘛，我现在买你的手就不买你的线，还不能充电呢，以前不就这样吗？对，所以对对对，哦，就这样啊。那现在台积电有看到辉达就已经。先出事了嘛，所以台积电在七月份的法说，他就莫名其妙先讲了一件事情，叫做 Foundry 2.0 啊。阿光，你帮大家念一下，你看这个韩国媒体，他说台湾市占率，好，来来，韩国媒体现在是不是要搞我们垄断？苹果、辉达等大厂强制 AI 晶片，韩国媒体说估计啊，在 AI 晶片这个领域，台积电市占率有机会接近100%。哎，安内行不行嘛？比赛，咱想搞嘛比赛。所以有一天是不是也搞我们反垄断了？所以韩国媒体是不是跟你称赞好棒棒呢？其实不是，他要把你往反垄断这个门推进去啊，所以没有他把我们框进那个反垄断里头。对，没有错。所以台积早就意识到这件事情了，因为它的先进的制程的市占率是62%，
他说其实我们没有那么高啦，我们这个半导体呢，我们这其实还包含了封装啦、测试啦，有还有这个载运送啦，还这个在垄断这件事上，你一定要示弱。哎，对，你一定要说我没那么高，我没那么厉害。我们市占率其实不到三成啊，对对对，我们没那么好，没有那么好。就是，但是这件事情，台积电先把自己的金钟罩把自己罩起来，但是有没有效？阿光，我跟你讲，也不见得有效，因为这种反垄断事情是司法部门、公部门说了算，也不是台积说了算哈。那台积今天跌破了900块钱，台积电的股价那个男人是刘德英，你知道吗？刘德英，因为他在最后一次主持他融退前的时候，媒体问他说：“哎，请问刘德英董事长可以给我们最后投资人一点建议？”他说什么？那就买台积电吧。而且他说台积电特董没问题嘛。啊，对，没有错。他有挂脖颈啊。所以你看，他那个时候6月4号，没还乐。嘿，就算今天股价大跌，他一张还是赚6万块。那最近刘德英又跑出来了。可是我不还乐刘德英卖，我还乐外资卖啊。我担心的当然不是刘德英啊，我认为刘德英也不会在这时候卖啊。问题是外资一直卖啊。好，外资一直卖这件事情，我跟各位讲，这他有很多的非基本面因素，这东西就不太容易讨论，因为他可能有总金啊，有资产配置啊，还有那个什么半导体等等等等，那我只能讲说，最近的外资 sell side 是非常非常的安静。我非常安静，非常安静，非常安静。这个是最近出的外资的报告，你看最近什么什么最近啊？是8月3，哎，我跟你眼睛一样不好，有点老花，就是8月20号，最后一篇是8月20号的报告。好，美丽到现在已经快两个礼拜了，这中间都没有出报告。我出国回来一趟，都外资没有出任何报告。所以现在是台积电的外资报告空窗期。哎，对，就是像他们问他干嘛，可能跟我一样都出去玩。最后一段，他外资在关注什么？讲说买群创的厂啦 ，CoWAS 很好啦 ，TP 维持1200啦，这些我觉得是不痛不痒的啦。所以现在外资只能讲说，基本面看它的循环周期还是很好，我稍微说明一下好了，因为这个跟刚刚蔡总有一点复杂哈，因为这也是从 MS 里面摘下来的这个半导体的循环，因为半导体是这样，半导体它是一个循环周期，它不会一直好也不会一直差，好了一阵子就会坏，坏了一阵子就会好，循环大概是这样，循环啊，好，这个是我们来看蓝色，蓝色比较重要，蓝色是什么？蓝色是指半导体库存天数年增率，有没有复杂？那库存天数年增率往上，就是不太好。对，往下比较好，为什么？没有错，阿冠，你看，因为它拉的时间很长，所以刚刚这个蔡总讲到，2022年两年前的时候，半导体周期这个库存天数一路往下降，掉下来的，所以这台积电这个指数这个股价一直往上涨。那现在呢，库存天数虽然有往上，但是还没有到零轴。零轴的意思是说，我现在库存天数还是比去年来的好。但是它已经如果再往上的话就会不好，所以有没有可能变成是一个接下来往上循环？这会是一个问号了。哦，这会是一个对外资提款的理由啊。所以既然我们刚刚特别插播，外资在今天大卖超，卖超了7亿，这个数字非常惊人。所以我们请大师帮我们来看一下，那很有可能提款的除了台积电之外呢 ，F4都有可能了哈，因为它一定是提款全职股，所以请大师带我们来看怎么办啊？现在那个台积电哦，卖没有关系的，因为为什么？因为上一次砍到1966跌停板，跌停板的话，他卖了20万张嘛，我们的小白进去买，后来谁对？小白对啊，后来反弹到977呀，他在977那时候，因为我们的寿险公司大卖台积电在1000块以上，所以台积电的话，理论上今天有下影线，有那个低涨承接的话，应该是寿险公司去买，因为他们那时候1000块卖完以后，难得今天有跌1000点完以后，搞不好我们国内的寿险公司会去。你认为如果今天外资大卖台积电，对，没还乐，对，因为像我们又不是没被他卖过，又不是吓大的，对对，而且今天有一个好处，跟刚才那个蔡总讲，就今天的跌停板其实早上根本都没有跌停板，而且只是尾盘因为当中的东西把它冲下来。像我今天买台积电的话，我早上到这个要来这边摄影录摄影棚的时候，我台积电都还赚钱啊，后来尾盘不是当中下来才破嘛，所以我认为它只是本来就是在做那个跌下来，那我个人认为这一波修正台积电只要像今天跌50块，
我大概都是这样，跌五十块买一下，那明天没有小跌我就观望。如果再跌，你买。一般来讲，买三次的话，一定会微转上去。哦，这是台积电，我个人认为买它，而且台积电也不要怕，是要留着子弹买三次。F 四都来看一下，除了台积电之外，我们往下来看。F 四的话，今天广达我就不买，因为为什么？因为我知道广达最近比较弱势，而且它我真的早上没有挂广达，啊，晚又它开盘就跌了8%左右，我也没有去买它，因为相对目前，所以现在不能碰它。对，短线来讲，它相对目前来讲，涨也没有涨上去，可是跌的话，就破了那个短底嘛，哈、哦，它上次那个底部我这边有写，已经破了嘛，所以短线它是比较，稍微弱势一下、哦。好，我们再往下来看啊、哦。那么除了台积电、广达之外，红海我今天就把，我今天就买买开盘价，而且开盘真的是开低走高嘛，而且好像那个广达有科技路嘛，哈，那个黄仁贤会来，那应该短线还有一个力度，所以短期来讲 AI 应该买这一支哈。好，红海啊、哦，对。那我们来看一下2454的联发科哈。联发科的话，前一阵子它1500的话做做头，它破了1000块嘛。那前几天因为 iPhone 16的话，我们跟那个 iPhone 有关的大力光啊这些有没有？在我们的台积电 AI 休息的时候，他们有稍微比较强势，可是它相对也是比较弱势的个股。好，联发科也是弱势的哈。来，蔡总帮我们解一下，千亿卖超有一点被吓到对，所以今天关键就是融资。融资有减的像参生讲的5-60亿，要至少5-60亿以上的话、嗯、然后明天可能还要再杀一天呢、啊。明天可能还会再杀、嗯、还杀一天，为什么这样？因为会杀得非常惨烈吗？应该不会、我补充一下、那个8月5号的时候那一次的股灾、日本跌12%啦，今天跌4%，南韩跟台湾都跌8%啦，南韩今天跌3%，所以呢亚洲的南韩跟日本没有上一次的那么恐慌，但我们因为 AI 吃得重，我们要跌，所以今天关键的就辉达。辉达今天收盘角比那个盘后的2%还要更多。8月5号的时候那一次的股灾，日本跌12%啦，今天跌4%，南韩跟台湾都跌8%啦，南韩今天跌3%，所以呢亚洲的南韩跟日本没有上一次的那么恐慌，但我们因为 AI 吃得重，我们要跌，所以今天关键的就辉达。辉达今天收盘角比那个盘后的2%还要更多，哇，那明天应该还有一个低点。来，昌先来提醒一下。我觉得大家还是要关注一个重点，这里其实大家一直在等打第二只脚。那如果收脚成功，融资大幅减码，那这个脚出来就有机会往上拉。可是如果这里卖超千亿，对，我等于说，如果因为大家都在等嘛，但是今天这个卡出来的时阵，你敢买吗？你可能不敢买嘛。所以我觉得卡出来不一定敢买。对，所以我觉得这里就不要照进，你这里不应该照进，应该就是短线操作，一定要把什么，要把这根黑黑棒的二分之一要收复啦，才是偏多嘛。否则这边的话，我认为就是低买高卖，然后减码。那我刚才讲了很多的债券 ETF， 还有一些所谓的高股息 ETF， 你要找稳健的来做 parking 的。好，既然说到 ETF， 来问一下建勋，那很多含积量比较重的，也就含台积量比较重的 ETF 该怎么办？好，今天其实在开盘之前因为基金经理人大家都知道，早上开晨会手机都要被收到了养鸡场嘛，所以8点以前大家手机在 LINE 的时候看到今天大跌，然后搭的4个字就是莫名其妙，就跌得莫名其妙。然后呢，今天盘中大家可以互相的通讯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今天大家都没有在看盘，大家经纪人跑去哪里？跑去看电脑展。那跑看电脑展呢，大家就稍微交换一下意见，因为我刚才也从电脑展过来，其实大家看的没有那么的悲观没有那么悲观，没有那么悲观，因为之前大跌的时候是因为日元的套利交易。那所以手上 ETF 的没关系吗？含积量高的没关系。所以我觉得含积量高的本体在于台积电，那台积电讲说基本面就是好，那基本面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，那现在就是只是一些国际资金被扒来扒去而已那这些含积量高的，你看。含金量最高的现在是富邦科技，就是0.52%。好，现在是0.50%嘛，哈。对，那0.6208%，这些都是含金量比较高的，就连元大的这个0.50%哈，含金量也有55%了。我是觉得台积电跌破900块钱，要买的小白还是很多，毕竟上次抄底到810、820、830的人都赚钱了，都赚钱了。而且没有很多人买，所以我是觉得跌到900块，已经跌出了台积的价值。